明星动态，杨明被曝出轨。近日，某乎爆料 CBN 教练杨明疑似出轨。线索一，两人二月份在上海，三月份在青岛都发了打卡图。杨明退役时，这位女士也发了在现场的视频，并写道：“一切感受都蕴含在泪水里。”并且第一夫人带着孩子，父母也在现场。线索二，照片里鲍女士的胳膊上有痣，和杨明位置相同。线索三，疑似发同一俩车内的照片，都有挂饰小鸭子。线索四，情人节左右，女士秀出了与爱人的红绳手链，杨明也戴了类似款。线索五，两人有共同的好友圈，这位女士与刘轩煌的女友早就互关。线索六，她晒过在沈阳摇篮常住酒店的照片。线索七，疑似穿情侣装，种种迹象不得不让吃瓜群众抢坐前排。有网友表示，运动员精力旺盛容易出轨，据悉杨明经纪人打算起诉了。也有粉丝爆料，杨明早就不戴婚戒离婚了。公关也是厉害，如果是假的，这位女士的平台账号为什么人间蒸发了？当然也有粉丝质疑，是因为19日下午有比赛，有人故意搞事情，可信度不高。体育精神应该是健康向上的，希望一切不是真的。我们的第一帅对此会有回应吗？